我们刚才在直播的时候啊，有个朋友这个车子开过来，他说有声音。那我听了一下呢，确实啊，这个声音非常的吓人啊，非常的响。只要怠速的时候空加油门，这个声音啊特别的明显。那客户反映呢，他在冷车的时候啊，车子越冷，声音越吓人。我们先来听一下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异响啊？我们把车子举起来。现在我们让车上的兄弟啊启动一下车子，来听一下这个声音到底是什么样的啊！启动。怠速的时候啊，你基本上听不到什么异响。现在让它把油门加到2500上，踩油门。有没有听到这个声音？非常的刺耳啊！非常的可怕。好，等转速下来以后呢，这个声音啊，基本上就慢慢的你听不大到了。空踩油门的时候，变速箱这个位置声音非常的响啊。那这个声音呢，就是来源于我们变速箱内部的头泵啊，也叫油泵，因为变速箱里面它也需要一个油泵来泵油嘛啊。那像这种问题呢，我们只能把变速箱拆开来，那进一步的确定你内部啊是不是还有其他的零部件呢，也造成了损坏。变速箱现在已经抬下来了啊，我们给它推到大修房去解体开，看一下是哪个地方啊出现了问题。来，拉进去。来，1、2、7，好嘞 ，OK， 开拆。变速箱我们已经全部都打散了啊，可以看到零件非常的多，一桌子全部都是这个车子。那这个变速箱最主要的是什么问题呢？响声呢？一个就是这个机械泵啊，也就是油泵我们说的。然后呢，它这里还有一个电动的泵，电动的泵呢基本上问题不大啊，主要是这个机械泵产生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啊就是从这个头上出来的。那这个变速箱呢还有哪里问题啊？就是这个离合器片啊。已经基本上废了，你看这个都磨掉了啊，离合器片，像这种的就不能再用了。你拆开嘛，肯定要给它换掉。然后这里这一组啊，这一组的，你看看这边上啊，打毛了。然后正常的话它是光滑的，这种起毛的话就不行了。既然拆开了，这些离合器片都要给它换掉。那像这款变速箱呢，它还有哪些问题啊？一个是这个输出轴。这根输出轴啊很容易损坏，但是它这个输出轴啊是没问题的啊。这个转去啊，它里面有个花键，这样转去会跟转的话，基本上就是输出轴啊就没用了。那现在这种卡得非常牢的，那输出轴就 OK 的。那它这个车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公里数多了，像它这个已经19万多公里了。然后呢，这个铝的这个骨啊，你看这个外面啊，就是一个齿一个齿啊，这很深了啊。就是我要这样拨去啊，就是台阶比较深了，像这个骨啊也要给它换掉，毕竟是铝的东西嘛，在这个机械的在运作的时候，它肯定会有磨损，这个也是它一个的通病啊。所以说发现问题呢，我们就一起给它解决掉。那它这个车呢，估计啊保养不是很勤啊。你看它这上面这个油多少脏，这个阀体啊，阀体上面黑漆漆的一片。就是感觉这个油用的不大好，或者是长时间没有更换这个变速箱油的原因啊，也会这样。那这个阀体呢，我们也要给它拆开来做个清洗啊。主要要换的呢，骨片、
其他的该换的油封、密封圈啊，一些套子啊，该换的换掉。像这种铜套啊，我们拆出来了，因为你拆一次啊不容易啊。那你拆出来这些铜套，该换的换掉，其他的没什么东西啊，就洗干净，该换的换啊，就这些东西。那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是修是换，客户决定。